对方愿意谈了吗？哦，是的，目前正在确认时间。我们同时也在找袁小姐。你上次不是说只要对方愿意出面协商，美珍不用出面没有关系？对方坚持三方一起谈，想说这件事情袁美珍出面的话比较好解决。对，我们有调查到袁美珍小姐手机里面的定位系统，半个月前就停止更新，而且最后的定位在这个家里。家里？不可能啊，她手机不离身的。还是说请袁先生出来一起讨论，毕竟是兄妹嘛，会比较了解妹妹的去向。她出门了，不在家，没有看到她的拖鞋。你干嘛注意她的拖鞋？不方便吗？我老公拖鞋干你屁事啊。不好意思，我刚才写剧本太入戏了。 Sorry 钱，冯小姐，我们这一行时常要面对说谎的当事人，还有正在犯罪的当事人。袁一凡真的不在家吗？你不停地往楼上看，上面有什么？江志谦。简单的债务纠纷怎么变成凶案现场？哦，因为我有柯南体质。没事吧？以前遇过更糟的。